为什么飞机能在天上飞？猫小帅和猫小美叠了一架纸飞机，从窗口丢了出去。纸飞机摇摇晃晃地落到地上，胡老师把纸飞机捡了起来。猫小帅，猫小美，不可以往窗户外面乱丢东西哦。我们以后不会乱丢了。咦，胡老师，你看，为什么那么大的飞机能在天上飞起来，我们的纸飞机却不能呢？呵呵，是这样的，飞机能在空中飞行，主要依靠机翼和发动机。机翼？发动机？机翼就是飞机的翅膀，它上方是凸起的，下方是平的。当飞机移动的时候，上方的空气流动比下方快，会产生一种向上的升力，再加上强大的发动机，飞机就飞起来啦。那飞机能飞到宇宙里吗？宇宙里没有空气，飞机是没办法飞起来的哦。小朋友，你知道为什么飞机能在天上飞吗？ Nice cat， 点击订阅我们吧。